喝醉不会骑，喝醉不会骑。等一下，挖洞给我跳，挖洞给我跳。我有在听哦，我有在听。我喝醉就是变得比较活泼一点，然后好，就这样。没事，我现在不喝也可以很活泼。酒伴就是朋友嘛，然后还有太太。对，那我们之前我们有一大群一起去花东，然后骑到垦丁，那其实就是白天骑车，然后晚上就是吃饭喝酒这样。早上很开心。你可能会有一点点，但因为你一起床之后，大家休息一下，吃个早餐，大家又出发，因为每天路程其实不是太短，对。就运动就不会，运动完就好。对对对对对，真的有这种事，真的真的真的。不是，还是会喝醉，然后就骑车这样。喝醉不会骑，喝醉不会骑。对，因为。挖洞给我跳，挖洞给我跳。我有在听哦，我有在听。不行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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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错，我错。没有，可以。有，我们有就是几个朋友一起帮他庆祝，对。然后因为那天我因为就是我的戏在那天杀青，所以我没有办法去到现场，但。很开心的是，伯杰领奖的那一刻，其实我是在家的，然后我看到了他领奖，然后其实是蛮感动的，就是对，因为他其实对我来说，其实就一直像一个，就是很，对他就是一个很不听话的弟弟，对对，然后看到他拿奖，因为他很努力，对，然后他拿奖了，其实真的非常替他开心，然后其实他在台上就是。其实对着我说，就哎，张教球我拿奖，其实就是蛮感动的，你知道？对，然后所以其实最后他们杀青酒的时候，我还跑去找他，给他一个拥抱。对，是庆功吗 ？After party， 他们的 after party。对，然后我就有跑去现场，然后本来是要给他惊喜，但是就是后来被他发现。那他这么感谢人，他没有抱你？他对我应该是不会哭。对对对对对。对对对，也是替他开心，真的。对。有看过吗？我没有看过本人。对，有看到照片，很可爱。对。那他这样子变成二宝爸之后，会不会没有人跟他？因为才刚开始，那我相信应该出现的频率会变少。对。杀青的那一部是谁还是？谁是被害者？就第二季，对，刚杀青。对。那你拍完？其实会非常非常需要，对，因为其实这次第二季其实又跟第一季很不一样，然后故事里面很多条线，然后有过去的事情跟现在的事情，然后现在的凶杀案跟过去的凶杀案有关，所以非常错综复杂。然后这次角色的心理状态也不是只有单一找女儿这件事情，有非常多的，对，反正很辛苦。所以结束就是回家自己喝一点，放松一下。会跟太太相处？会，我们就是现在大家生活差不多这样嘛，就是你有空的话就是看看剧，那看剧的时候一定就是喝一点，就是放松一下，对。你是现在是完全下戏的状态，因为你现在就是感觉蛮不沉重的。对对，你要赶快摆脱那个角色。其实我在杀青那一天就是也有 interview， 他就问说你现在最想做的是什么，就是说再见方一人。对，因为真的太累了，就是我们拍了78天吧，对，那78天我就是第一天有我，最后一天有我，就是几乎是满满的，对，然后角色的状态真的辛苦，因为是一个除了我觉得雅思之外，我觉得就是不像第一季那么的纯粹单纯，它有太多的事件。搅在这一次的故事里，对，所以其实整个状态是，很辛苦，对。
我觉得不只是我，我觉得里面大家每一个角色，其实这一次每一个角色的状态都跟第一季会有很多的不同，都会回到角色本身，还有他自己遇到的困境，还有遇到的事情。对。那你那天北影有看到北投张孝全吗？我、就是那天有开这个北投张孝全的玩笑。我不知道，我不知道。那他当时张孝全就是说，因为全场到处都有张孝全。你现在这样讲，我有点感动。他还要戴我的面具。对啊。对，很感动，很感动。别人自称自己是张孝全。没有，我很荣幸，谢谢。对对对。那你有要说，可是你真社区张孝全只有我。OK。OK 。那看到又要生两个女儿，会不会心痛？还是有一丝心？我觉得当然是，我觉得当然很棒，就是有，我觉得两个孩子刚刚好。那我觉得，可是这些东西就是顺其自然。我觉得有些东西就是你强求了，有压力，他可能更不来，是不是？对，就顺其自然。再大一点，就跟他去骑车吗？他现在已经在骑。他已经在骑了，他已经在骑，很快就学会，因为他小时候就骑那个 push bike， 然后所以第一次带他去练脚踏车的时候很快，他就说：“爸爸，你扶着我。”然后就扶着，然后偷偷放手，然后他就骑走。我希望，因为他现在才4岁半，对，叫他喝酒好像我会被告。小孩有十几年。爸爸跟儿子就是，你知道那个状态是不太一样。除了是父子之外，其实我自己跟我爸，就是当我成年能够跟我爸一起喝酒的时候，你会特别有一种就是我长大了，你知道吗？跟爸一起这样子，对。我跟你讲，小孩子变心变得非常快。他现在是奥特曼，对，所以我们家里就全部都是奥特曼的那个公仔，然后还有变身器，然后他每天就会在家里会自己是奥特曼，一直在变身这样。要给他表演吗？他是因为他是奥特曼，那我就不可以是奥特曼，所以不用当反派，就是他要变身，然后他会开始一直跟我介绍每一只奥特曼。就他叫什么名字，然后从我自己不知道到现在，就大概也知道几只的名字。对，家长也要学好，你会去看吗？如果他叫我陪他看的话，我就是坐到旁边用手机。九一式，敲点钟，你要3、2、1，倒数就帮我开起来，然后稍微举高一点点，好不好？3、2、1，请开启。粉丝很棒，好，那我们到嗨，大家好，然后就是媒体朋友还有各位朋友，就是天气很热，然后谢谢你们来，然后辛苦，对，哎，怎么没有尖叫声？谢谢。好，炫哥，据说你已经连续3年担任我们富一九六的强烈系列的代言人。那从品牌最初的双重柠檬、双重葡萄柚，到现在第三个定番风味是我们双重葡萄。那在这3年，你有没有什么心路历程跟过程想跟大家分享？那其实从一开始代言，从双重葡萄柚、双重柠檬，其实我自己本身就很喜欢，对，因为它效果非常好，非常快。然后这一次新的双重柠檬，我觉得它多了一点。果香嘛。哦，你说第二年的双重柠檬，今年双重葡萄。我讲错。对。OK， 双重葡萄，我觉得它多了一点，它果香味更浓，然后我觉得多了一点甜味。然后其实我常常就是吃完饭之后，然后就来一杯。对对对。